叫做没有治疗。那基本上还是不要被锤子打到了，因为基本上不会受伤。陷阱可以踩掉了。有人嘲讽。你看刚刚战斧怎么会用掉了、不是没人死吗？怎么会有把战斧用掉了？不知道忘记谁死了啊？诶，刚不是还蛮完美的进入 P3 吗？没关系，先打吧。终于潮了，好啊，我踢回去了。不然这样子吧，我看等一下 P3的时候我在右边好了。我在右边的话，我可以帮你们套加速盾。好啊。小莫来补。好，那这样好了。那如果 P3的话呢，那个小 D 跟那个小 D 跟圣骑士，你们负责在左边加坦，加单前坦。因为我刚刚看那个小 D 跟圣骑士，哇，他们的法力都是满的，蓝都是满的，代表他们都太轻松了。太轻松了。小莫到那可是超级奶的。小莫是骨灰级的补敌耶。那个小 D 应该有技能可以打陨石吧有啊，月火啊， ？OK， 只要是顺发就可以了。可以往后打。这样的话呢，你就可以救自己，然后救坦。基本上坦不会被追啦，真的是运气不好。不晓得可能是死的人太多吧。有可能。哎，导演换坦。那我等下在右边好了，我在右边，我帮你们换那个加速盾，我还可以拉人，有点危险呢，随便拉一下。那坦就交给住在左边哦。左边。坦，只要不死，都还有机会把王给磨死。奥明，你打我现在左边那只。好，那个血少了就放掉了，赶快打血多的。好，我晕了。这次打得不错，这次就打得不错。看那个怪根本就离锤子还很远，因为只要安排好，然后优先把血给消掉，不需要打死。其实来左边吧。也蛮运气的。安木原本就是看震爆有没有暴击而已。暗木很强的，暗木虽然这版被削弱，但是玩起来是很强的。我操了，都是哦，保持分散。好，要出泡泡了哦，好，出泡泡可以跑了。好，在3秒消掉。好，注意 A1 的时候呢，会有一个火墙，注意火注意墙。火墙哦，注意火墙，集中那个火浪准备要出集中了。好，火王在近战跑出来。OK， 跑得还不错。我晕怪了，赶快黑掉。好，可以散开了。徐远，你就先假死。锤子出钩，锤子。我潮了。好。等等，火墙就吹泡泡了吧？啊，是那个火墙就会出泡泡。你跟他不消吗？消了。叠闪了。我潮了。好潮。不然会开要出了，准备要出了。好，跑到内圈，跑内圈。我帮你开减伤了。小雷拿过来，贴近哦，然后集中，贴近，靠内圈，会出锤子哦。会出锤子哦。靠内圈。
OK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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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OK。我晕了，A 掉 A 掉，换铲了哦，好，好，可以分散了。换了，然后等等然后跑的时候，那条线我开那个盾墙，在中圈哦，中圈。然后然后会出锤子，出完锤子就会出泡泡哦，要注意。准备先躲锤子，然后之后跑。哎，我叠4了，风雨，然后我逃了，你可能要开招哦。好，出泡泡，那谁提前跑啦？哎，不要提前跑哦，这个泡泡很近。哎，可能要看一下减伤技能，看一下减伤技能。我开了，我开了。哦，赶快把小弟架起来。不要提前跑，不要提前跑，出泡泡以后再跑。要出火风雨，了，我朝，我朝。我出在后面没然关系。后注意火墙要出好，在后面没事。哎，打不进去，可能要打第4波了。可能打不进去，45%，5%，不知道哎。打得进去，锤子出了哦，锤子出了。锤子哦，不嘛 ，OK，消了。打得进去吗？我不知道哎，看你们吧。不行不行不行，好，那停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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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停手了不要打，不要打，停手，稳一点，求稳，求稳。我减伤招开了哦。啊！在5秒要出那一条风雨朝了，朝了。要出线了哦。好，跑出来，跑出来。对，在外面打，在外面打没关系，在外面打，不用进去了，注意锤子就好。出锤只要跑开来，在外面打就可以了，以免 A 到网。来团补，团补，团补。好，锤子出了，往左右跑，跑开锤子，都跑开锤子哦，跑开锤子哦。风雨我朝了。 OK。好，那个坦可以上2，坦可以上去。好，可以打，可以打，可以打了，打进去吧。我要出在中间中间。我打在左边第3只给那个千古晕哦。好，哦，消血优先哦。你看到有个血满的往你旁边跑过去，你就赶快帮忙打了，绑好自己的怪。注意那个烈焰燃烧哦，被点烈焰燃烧的要跑出去。大只的怪也可以晕啊。哎，快点这边有个烈焰之子，快帮忙打一下。哦，还好还好。哎，来打我这一只，然后要打掉，要打进去了。好，炙热高温来了，点我。我现在要打掉哦。不要跑一下，好，打得还我朝不错。风雨的啦，好，我接网，我开招了，赶快打掉。你拉里面可以边 A 边打啊。那我中，被点的要跑，跑架那个跑锤跑动。有子锤子，锤子哦，小心。快把那个小怪打掉。好，换铲，然后该去左边换了换了，好，在中圈，躲开中圈。然后去好，那个滴滴们都到右边吧，到右边没风雨关系。来我这，来我这，比较不会被。那小弟跟圣骑士那个坦就交给你们了。现在是我坦哦。我在3秒换铲哦。好，好了，那个注意锤锤子出了子出哦，锤子出在左边。陨石出了，陨石出了换了没？陨石是追我没关系，注意中间的路上不要有人，好，中间的路上不要有人，我可以拖很久没关系。不要靠近中间，好，内圈跑出来。那个我在2秒换哦。好，不买小心我逃了不买烟。追小莫，好，追个是小莫，小莫如果等到靠近你了，你在外圈不要靠近内圈，在外圈不要靠近内圈。锤子出了，锤子在右边，左边的路上注意不要有人。我在2秒要吵喽。好，我吵了那个，小莫赶快打一下陨石，越火越火，打一下陨石，然后赶快回去加，赶快回去加，跑开跑开加坦，加坦优先。
加坦优先，那个那个贼注意一下贼，赶快跑赶快跑。好，可以打可以打可以打了。我潮了，风雨。好，锤子出在左边，小心一下哦，那个角度不是很理想。中间的小心哦。然后要多线了哦。哎，那个注意一下，前面往前走往前走。注意一下，追木不要靠近陨石，不要靠近陨石。我要吵哦，我要吵哦。好潮，我可以帮你开一次减伤。那我这次不开招。好，注意下个是追那个犬猫大猫。哎，那个锤子出在左边。退哦，中间的小心。赶快跑，那个贼你也跑，等一下我会帮你打，你继续打，要出火线哦，要出火线了。好，你快跑出来，贼。好 ，OK。那个贼，好，没关系，等一下我会帮你打贼，我会帮你打。怎么跑来我线继上？续打。那个谁跑来我线上，快打掉！不要点塔，OK。OK， 这个打得不错，那个注意一下那个，锤子出了。你开招。犬猫我会帮你打。好，你继续打王。好，出在中圈哦。没关系，我会帮你们打。哎，千古还好。没关系，我会帮你打。风雨我潮了。好。那个暗木小心哦，暗木小心。我有打了。锤子在我这边，锤子在我这边。陨石来了，风雨。好，再2抛，好了，要过了，随便打吧，把它打掉吧。过了。哦，不要随便打。满员呢，不错，打得不错。哦，满员还不错。其实蛮简单的，不觉得吗？干对不对？冬雨。只要跑好陨石就好了。